Hello，大家。之前Chanel合集呢，很多同学表示非常喜欢我选的包，因为没有经典款，所以比较有看点。平时也会有评论和私信来问我选包的意见。那其实我在没有见过大家本人的情况下，给出的意见都是不准确的。我觉得选包不光要看包的本身，还要看你本人的形象气质、平时的穿衣风格，偏向什么样子的来选择才会比较准确。所以我一般看包都是带入我自己去判断准确不准确。我平时呢会喜欢看一些美妆博主发布下一季的彩妆新品，这样子可以获得一些新的彩妆信息。如果有看中的话，可以及时下手，避免到时候真香了以后购买就会变得比较困难。那么今天我就想开一个新的单元，就叫做新品包包买不买。那买包其实不是买化妆品那么简单，因为它的单价会比较高嘛。我家里也没有矿，我一般都是很中意的情况下才会下手，所以我觉得我的新品评论基本上都是以灭草为主了。我最近看到了 Chanel 2020早秋的系列7月份就可以上市购买了。那么第一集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一向认为季节款最精彩的 Chanel 吧。我的这些图片都是从小红书上一位叫一真真子的同学那边截屏下来的。我看了一下他的图片发布的是最齐全的，有评论说这些图片好像是 VIP 客户才可以看见的夏季预告。如果有同学知道有没有什么网站既可以提供图片又可以提供价格的话，欢迎评论告诉我，因为抛开价格来谈包包的话，我觉得就是耍流氓。那么现在就让我们一起看一下 Chanel 2020早秋的包包和小皮具吧。首先声明一下，以下所有的观点全部带有我非常浓烈的个人色彩，就像我之前说过的，我没有见过屏幕前的大家，所以这些包都是以适不适合我自己为主来评论的。如果刚好有一款包你非常喜欢，而我说了不太好听的话，那就非常对不住大家。我觉得大家看一个高兴就好了。先来看看最吸引我的这张图，这个大爷清晨遛鸟的鸟笼，如果不谈价钱，我是喜欢的。我喜欢这一只米色，整体的颜色就非常和谐精致。这种每季$10,000起跳的特别款，我觉得真的是挺美的，可以镇得住场子，拎在手里就会感觉你赢了。但是呢，我不太喜欢这一只黑色，我觉得黑色的反差有点太大了。里面的黑布袋子呢，感觉这只袋子就像在坐牢一样的。但是这一款无论我喜不喜欢，叔叔的钱包都是不喜欢的。再来看最底下那个流苏的手拿包，这个流苏其实没有做出高级感来。流苏来说，其实我觉得 YSL 那个经典的 logo 加下面的小流苏的款都比这一款要做的高级点。然后手拿包嘛，日常非常不实用。最底下中间这一个呢，就是密集恐惧症了，我肯定是不行的。而且往往这种密集恐惧症的款还不便宜呢。之前出了一款全珍珠的包，我真的是觉得看的鸡皮疙瘩都要起来的，但是它真的还挺贵的。最右边这个，说真的，其实我自己蛮喜欢刺绣的包的，如果做的精致的话，真的会非常高级。皮厚一点来说，我觉得我自己普通款差不多快买到头了，那就会开始喜欢一些比较特别的款。但是这一只我觉得就像把烂尿虾去了头，肚皮翻过来的那个样子，我实在有点没法接受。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中意的一款刺绣包，这只包是我在包先生的读者投稿那里看到的，是迪奥的艺术家系列。我把这个艺术家的名字打在屏幕下面，因为我不会念。当时看见这只包，我真的是觉得惊为天人，到现在我都难以忘怀。这是我目前来讲见过刺绣包里面做的最精致的一种。但是后来我发现这一位艺术家他出了2个尺寸，小一点的那只不如这只大一点的来的惊艳。但是因为我也没有见过实物，我盲猜它应该跟4格的差不多，也许对我来说稍微大了一点。而且4格很致命的缺点呢，就是它的肩带长度是固定的，没有办法调节。虽然我能说出这只包也许会有一点这个那个不适合我，但是挑还不就因为我穷嘛，因为这只包要$8,800。迪奥在我的心里主要就是5000以下的那一种感觉，所以这一只包我好像还没有什么勇气出手，说的好像我还能买得到一样。然后我们再来看这张图的 C 位，我也不知道是买包送盒子呢，还是买盒子送包。这一整套去年年底我已经看见预告出来了，它的售价是20.53万人民币。我在网上看到盒子的尺寸是32×25厘米，然后每一只小包基本上应该可能比一个巴掌还要小一点，就相当于一个卡包这么小。去年看见这个套装的时候呢，我其实已经套路过叔叔了。这个包听说这是给妹妹背的，刚好他妈一个也没有，你觉得应该买哪个呢？是买红色的呢，还是买黑色的呢？
都不应该买这种包，配不起我们家。那我们家应该买什么呢？ We only will buy orange box。 好，那就行。这些都是 black box 弄。那我就不买。什么 black box 高头有一朵花，搿种太没品，搿种乱七八糟子不要买。阿拉就买搿只 orange box。 好，有种。你们看叔叔是不是很精？一看4个就知道绝对不能买，肯定是买一只 orange box 划算咯。第2、第3张我们一起看，我觉得重点是这个金色一圈小盖子的包，还有那个大珠宝感觉的扣子。先说大珠宝的扣子，几个款它都那么小，但是搞那么大一个扣，我觉得有点过于俗气，这个扣占的面积太大了。唯一一个长款的比例稍微和谐一点吧，它又把这扣弄成肉粉色的，我觉得一下子质感就降低了，所以这个大扣子我是真的觉得不太好看。然后是这一个金圈的盖子，我觉得这是这一季里面最大的亮点，应该是有2个尺寸，颜色上除了黑色，其他我觉得都挺好看的。大小哪一个合适的话，大家到时候就得看实物了。另外还有一个金色，如果是那种非常时髦的小姐姐，我觉得这个金色会是点睛之笔。然后就是这样一个包上贴着一只包，我第一眼看见这只包就觉得它好像是一个女企业家把它夹在腋下背的那种包的感觉，实在是太有年代感了，而且不是那种时髦的年代感。然后来说说这3个桶包，我觉得这3个桶包呢，其实不太符合Chanel的气质。Chanel的包主要还是以精致富贵为主，这样一个实用的造型，我觉得桶包还是 LV 做的比较合适，因为 LV 最初老花给人的感觉就是实用耐操，所以桶包Chanel就算了吧。然后说一下这个金球款，它一下子就升级了镶钻了。我第一眼看到这个镶钻的球，我就觉得像那 disco 的舞厅上面它挂着的那个大灯一直转啊转。你要说丑吧，那肯定不丑，有一些小仙女她就喜欢这样 bling bling 的，但是我个人比较倾向原始的金球，我觉得原始的金球比较干净也有特色。然后这一季的大 mini 呢，出了好几个丝绒款，其实本质上来说丝绒款是非常有季节的局限性的，大热天背呢就看着很热，而且丝绒这个材质一旦用旧了就非常不显好，而不是有些皮质用旧了会越来越有味道，丝绒呢旧了给人感觉就是它很旧的感觉。不过我要承认，这个深蓝色的丝绒配 disco 的钻球还是蛮戳我的。我觉得丝绒里最好看的颜色就是深蓝色，而且深蓝的丝绒要配银色系的五金才好看，所以这颗球配上深蓝色的丝绒真的是绝配。接下来的3张图片上的款呢就比较普通，它无非就是在各个款之间玩了一些材质和颜色。接下来这一张，我觉得3支255来讲都算比较有特色的，那个全闪钻的应该是女明星非常喜欢的那种，恨不得全身上下闪到大光，那这一只包肯定很加分。上面那一只金属色五彩渐变的很时髦的女孩应该很适合吧，比如宁静姐姐那种应该就非常合适。右边这一只橘色的其实颜色不是很讨好，我觉得这支颜色可能会略带一点荧光感。上面这一只全黑的 Coco Handle 其实还挺酷的，而且如果 Coco Handle 想要买大支的话，这种深一点的颜色倒是比较保险。下面2支19我就有点看不懂了。虽然Chanel很会玩材质是没错，但是你不要玩到那种擦手布啊、拖把头啊这上面去吧，我觉得我自己有点难以接受。再来我要说一下左下角这一支 Trendy CC， 因为我自己有一支深蓝色的嘛，之前有同学说他买了一个类似 Tiffany 蓝那种淡蓝色的，其实我觉得那个颜色也蛮好看的，而且那一只包我是见过实物的，它配的是银扣。我个人的建议是 Trendy CC 你可以买比较素雅的颜色，比较稳重的颜色都可以，但是不要买这一种玫红色，过于轻佻，而且这一支玫红色又是比较大的尺寸。一般我选包的原则就是大包尽量选择安全的颜色，小包选择各种各样跳跃的颜色。那 Trendy CC 这支款呢，因为上面有金属片的关系，所以真的非常非常的优雅。这一支包我觉得玫红色是很不适合的一个颜色。然后这一支闪闪的 Coco Handle 我觉得还挺好看的吧，算是比较有特色了。但是一样这支包应该是有季节的局限性的，我觉得春夏应该不太适合这个材质。下一页我都有点不知道该说啥了。第一排中间这个就好像冬天背个羽绒服出去，是这个意思吗？他们是这个设计理念吗？我非常看不懂这支 CF。这一页的几个255其实还可以，特别是右下角这支也是 All Black 的。
会非常酷。再然后这张图，其实我还蛮喜欢 Chanel 的这个红色的，但是我觉得红色可能不太适合放在流浪包上。我有见过这个颜色的 Vanity Case， 我觉得这个红色放在 Vanity Case 上面就比较适合，因为它有一种复古精致的感觉，而流浪这个词好像跟这个颜色不是那么搭。再然后这一页，其实之前有蛮多同学问过我为什么没有买19。说真的，我对这只包其实看了蛮久了，从它上市一直到现在。我最近看到包先生买了一只大号的牛仔19，我觉得男生背还不错，但是女生可能那个又太大了，但反而19这个款很奇怪。19的小号其实不怎么好看，至少要中号起跳才好看。但是我始终对19提不起兴趣，是感觉这只包没有任何的特色可以戳到我。唯一我要说我觉得最过得去的19就是这一只深蓝色毛呢的，我觉得比那只牛仔的还要更耐看。再来看一下这两只非常嫩的粉色的包，中间这一个非常小公主就不用说了，已经不太适合我了。左边这一个看它反光的这一些感觉，有可能它就是丝绒的材质，这就是我前面说的，如果丝绒的材质一旦旧了就非常的不显好，就会有这种反光感冒出来，没有它新的时候的那种高级感了。再然后这一张的话， C 位这一只像毛巾一样的 CF 还真的是一眼就抓到了我的眼球，但是我觉得这只包应该就比较适合 Paris Hilton 那种大小姐背吧，我肯定是驾驭不了这个材质配上这个颜色的。再来这张左下角这只，大家有没有觉得很眼熟呢？就是我这只中古包的翻版款了，一模一样，有没有？上面有一朵花，非常有记忆点。因为 Chanel 已经承诺不再使用珍稀皮革，所以这一只包听说只是鳄鱼的压纹而已。后面这一页，其实我要承认，中间这一只深蓝色的毛呢配上金色的五金是我非常爱的组合。可是这一页这么多包都像套了渔网兜兜一样的，我肯定是驾驭不了的。再然后大家看 Chanel 最近非常喜欢把它的一些经典款的包做成竖长条的，最有名的就是把最早的经典的 Boy 做成了竖长型的 Boy。其实大多数的包我是认为横向的长方形要比竖向的长方形好看，而且取东西方便。因为大家打开一只包的时候可能会从这里拿东西，从这里拿东西，但是如果是竖过来的包，你想要拿到底部的东西，你就先要把上面的东西移走，所以使用上来讲就不是那么方便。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季我认为非常雷的几个。首先这张图的 C 位那只红色的双肩包，我们女孩子背双肩包一般至少要从这个位置起吧，然后包在身体中间的位置，又不是背登山包，哪个双肩包是从这里开始起背的？而且远看就像个肚兜一样的，我就搞不懂这个双肩包的设计到底是怎么想的呀。再来后面这一页，毫无亮点不说，这几个颜色做的都是灰蒙蒙的，我并没有看出了做旧感，而只是看见了旧。然后是中间这个正宗羽绒服的大背包，我的天哪，这什么？这个是不是有点太复古了点啊？ Chanel 你要炒自己的冷饭，你不要炒10年前的冷饭啊，你至少要炒20、30年前的冷饭啊。我觉得80、90年代的款一定会比10年前的款要精彩更多。再来这一页，那只满是山茶花的 CF， 我觉得像蘑菇发霉了一样的，真的不知道要怎么接受这样一只包。后面就是一些平淡无奇的款，我觉得基本上就是拿旧款在炒冷饭，稍微换一换颜色啊、尺寸之类的，就毫无特点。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一季的小皮具。首先最精彩的就是他们也出了口红包，但是口红包这个东西多不实用，也不用我说了吧，之前李佳琦的小助理就拿他的口红包来装了牙签。这个贵的水啊真的是非常的塞牙齿，我要用一下我的牙线拿根牙签来剔一下。我觉得装牙签还挺实用的，你口红哪只包装不下呀？基本上这玩意儿买了就是一个装饰。但是他们这一季出了很多漆皮的材质，我觉得还挺好看的。就比如中间这一排，我觉得这个款式是这一季小皮具里面最亮眼的，看上去几个颜色我觉得做在漆皮上都还挺美的。然后这个款式估计也是分了大小号，因为前一张图片看上去就是小尺寸，这一张的红色漆皮做的尺寸就比较大了。然后他们现在还做了漆皮和正常哑光的皮质之间的拼接，我觉得这点还算比较创新了吧。然后就是手机壳，各种各样也出了不少，我觉得手机壳这个东西更加就是
钱太多了吧？这苹果一代一代换，马上就会被淘汰掉的呀。然后来说一下右上角这个红色卡包，虽然我看不上19这只包，但是我非常看重这一只卡包，我觉得很美，这个颜色配上这个扣。但是听说钱包不太应该用红色的，所以可能我也不会买吧。但是这个真的还挺好看的，而且这个单插卡片功能的东西，虽然我没有，但是好像也没有必要有。接下来就是一个圆环套着一个钱包，我就不知道这个东西是不是真的好用，实际可能要操作一下才能知道。因为我自己也有一个圆环套着的包，但是是正儿八经一只包，这样子的话你拉链打开取东西还是方便的，但是你这样子下面挂一个钱包，并且是3面的拉链全部拉开，那东西不就掉下去了吗？所以我觉得这个设计有点不能理解。再来他们之前蛮火的这个手机包又复出了，其实我之前有看别人冬天穿那种非常富贵的皮草，然后下面穿一条紧身裤，背着这个Chanel的手机包，我觉得还挺酷的，但是我好像没有那么富贵的皮草吧。然后这张图的 C 位我就要好好说一下了。首先这个扣廉价就不说了，其次这个底部还是歪的，再加上这个颜色真是村到一个不行啊。之后左上角这2只其实毛茸茸的，冬天可能背的还挺可爱的，但是这个毛有点不太显好，我觉得这个毛好像是羊毛的感觉，它就有点像拖地的拖吧。下一个这个蓝色丝绒一样给人冬天毛茸茸的感觉，但是这个材质就高级很多，所以我不太喜欢前面这一个毛茸茸的拖把包。之后就依旧是一些中规中矩，完全没有特色，没有吸引我，也没有什么值得吐槽的款了，只是他们又是改变了一些颜色、材质、大小的组合而已。那今天的新品包包买不买呢？就点评到这里了。我是不是真的是说的比较狠一点？其实我已经蛮克制的了，因为我真的觉得他们的下铺路走得太厉害了，这就是为什么我很久没有买过 Chanel 的包了。其实上一次拍完合集之后，我一共数了一下，加上2只中古款，我一共有12只 Chanel。我是真的曾经非常的喜欢这个牌子，他们的季节款以前出来，我会一眼看中好多只，然后忍痛割爱的挑选自己最喜欢的1-2只买下来这样，但是我很久都没有这种感觉了。现在每一次上新一眼望去都是以前的款，不断的炒自己的冷饭，我实在觉得真的太没有新意了。这一次疫情期间 Chanel 的涨价，听说给他们做了一次大清仓，我非常不鼓励大家因为涨价而去买包。我举一个例子，如果你是2015年买的 CF， 当你拿去二手店让他们回收的时候，他们看你的编号就知道你是哪一年买的，他们会根据你当年的买入价给你一个回收价格，而不是以当下的价格为参考去给你一个回收价。所以千万不要指着经典款的 Chanel 可以保值，它最多只是跌价的范围比较小一点而已。买包还是真的要以自己喜欢为主，如果你买回来经常使用它的话，它才是真正有了这只包应该有的价值。那无论 Chanel 之后会这样真的一直糊下去呢，还是重现当年的辉煌呢？只要它出一季包，我依然会点评一集，因为我觉得 Chanel 的季节款还是非常有看点和槽点的。那么我们就下期视频见吧，拜拜。